张艺谋超生门事件爆发后，媒体给予高度持续关注。继近日张艺谋与陈婷出游亲密照曝光后，张艺谋四名子女照再遭曝光。前三张照片上的主角分别是张一楠、张一丁和张一娇，他们面带微笑，衣衫整洁，看上去生活得很幸福。照片上这三个孩子与某媒体最近拍到他们时相比，相貌变化不大，证明拍摄时间相去不远。而第四张照片上小女孩身穿一条白裙，做出跳舞时的打理动作，这个漂亮的女孩与风行拍到的那第四个女孩很相像。知情人证实，第四张照片上的这个小女孩是陈婷与张艺谋的第四个孩子，小名叫梅梅，名字应该叫张一梅。陈婷的前三个孩子与张艺谋都挺像，只有这第四个女儿长得像她。陈婷现在最疼这个小女儿。记者了解到，张艺谋陈婷托关系把四个孩子送到某世界知名的国际性连锁教育机构学习，今年的学费是小学16.9万，幼儿园14.5万。陈婷有四个孩子，除了张一梅之外，张一楠正上初中，张一丁和张一娇都在读小学。如果这三个哥哥姐姐学校的档次条件都和张一梅差不多，张艺谋和陈婷每年给四个子女所花的学费就高达70万。东星娱乐整理报道。